1个月含辛茹苦，终于把它们养瘦了。今天是利用铁笼在溪流养鱼的第30天。我们之前花1000定制的这个304不锈钢笼子，看样子经住了时间的考验啊！今天咱们给他们摆个满月酒，庆祝庆祝。同为劳动人民嘛，一定要用最伟大的方式，比如玉米粒，体面的送他最后一程。这顿断头饭他们吃的还是津津有味啊！我们选一条小的，这个有鳞的我不要，继续养着。大家看这个颜色啊，黑乎乎的。然后再准备一些福寿螺，增加点挑战。这都在水潭里放了1个星期了，并未发现有人拿走，甚是欣慰啊！瞧，这用3点水养的洗澡螺丝，看着就踏实，有食欲。这煮好的田螺啊！哎呦哎呦！这鱼肚子里面的玉米也不能浪费啊！我们主打的就是节约，继续喂鱼。是这样子的吧？我看网上是这样子的。你看这鱼放进来一下变得好可爱啊！你能给它翻个身呀！哇，你看这鱼肉，看着就舒服。田螺清水鱼完成了啊！我先替大家尝一尝这个味道啊，蘸着料汁啊，爽！这个田螺才是，嚯嚯！哇，你看这个田螺肉啊，鱼腹这里没有刺的，哇，好吃！哇，好烫啊！哇，看这个，这2只啊，这个螺里的皮啊 ，Q 弹，特别好吃啊！你看，很好吃啊。最后一个，这一锅让我炫完了。最后一步把这些垃圾全部带走啊！